一档流出啦，那你自己怎么看？说在这个时间点流出来是目的有什么？我想针对昨天晚上传出的这个柯文哲有一个音档来这个批评这个赖清德副总统的部分我想党这边的一个看法我自己的看法也很简单，就是说如果柯文哲对于赖清德有相关的看法，他一定会公开的在媒体上来做一个相关的一个评论，不需要透过这样的一个音档的一个方式来做这样的一个相关的一个批评所以就我所知道，好像这个音档也有一点AI 变造就我觉得这个居心叵测啦